你这个年轻的时候不能这样一直用一个方位，嗯，来回来两次，你要换一下方位，等一下它这里面那个木轴哦，把这个戳破了，刮坏了。大家先看啊，先看有问题待会等我们总工的话，保安一个我们统一问。你要不要开个记者会啊？你要是很规模的呀。一个一个提问。打记者问。这个我烫不到了，先烫手了，这光线不够好。然后用酒精洗了以后还需要用饼干打光啊，光啊。用酒精洗了之后，这个位置，嗯，你要看一下这边是多长。打光，光。你要洗它这个位置。两边写多一点。牙棉签这个位置，嗯。大概就是那个鸭头那个位置，你可以拿这个去量一下那个鸭头，它要洗多宽。我打光在哪打？闪光灯呢？闪光灯不知道在哪。刚好棉签倒毛，那不是要洗那么宽？就是洗那么宽，如果你看这里，等一下那个鸭头就压在这上面了。这用来点闪光灯好不好 ？OK。看那个。这个是不够亮。可以啊。穿个这边能用这样刮吗？这个可以，那个只要它这个位置的你不能横着刮，等一下里面电极全部刮断了。哦。旁边的你就怎么都行，只要你不把它弄破。你们这样我压力很大呀。没事的，我们不存在，我们只是道具。动力。我们只是道具。这个是光。待会用显微镜看一下吧。这个清洁的时候，这个清洁要不要用显微镜看？你们我这一般不用显微镜看啊。你不要老是一个一米，你知道吧？你觉得他这个就是我们这种新手最好要用显微镜看，对吧？对，看一下电极有没有洗坏。OK。哎呦，什么都黑了。对啊。你可以建议他是客户，我是刚接触的，对，用新的模块。他那是哦，这个，那烫上面去了。这是被那个烫的吗？上层的客户他就在还好你休息，每天都太有信心了。不然你可以开空调了。他觉得是老鸭不好，听不好。这清洗这块太关键了，对吧？他是清洗 HF 胶，他是清洗的，就是 HF 胶，就是这种压上去之后，他要把这个可以来师傅看一下。那我这边用显微镜看一下，用显微镜看吗？如果还有一个方法。